朋友们，大家好！大自然是个神奇的造物主，用它幻化无穷的双手，创造出各种神奇景观和景象，给你最大的震撼。在中国境内就有很多令人震撼的自然奇观。今天，小编为您盘点和介绍我国25个神奇精美的自然奇观，看看你去过多少个。我是旅游推荐官，关注我不迷路。一、吉林雾凇。雾凇通称树化，是雾气和水汽遇冷凝华在枝叶上的冰晶。一江寒水清，两岸琼华凝，是吉林雾凇奇观那仪态妖娆、独具风韵的典型概括。当雾凇出现的时候，慢慢降低，低吟带玉，仿若柳树结银花，松树占银菊一般。一时间，雾凇奇景便把人们带进如诗如画的仙境之中。二、广西桂林山水。桂林山水自古享有山水甲天下之美誉。桂林的山平地拔起，千姿百态；漓江的水蜿蜒曲折，明洁如镜，山多有洞，洞有景奇，鬼斧神工，琳琅满目。于是形成了山清水秀、洞奇石美的桂林四绝。漓江水一年四季晶莹透亮，酷似一条青罗带，蜿蜒于万千奇峰间，两岸山峰奇异俊美，人称百里漓江，百里画廊。三、长江三峡。长江三峡是瞿塘峡、巫峡和西陵峡的总称。这里的群峰重岩叠嶂，峭壁对峙，烟笼雾锁。这里的水汹涌奔腾，惊涛拍岸，百折不回。这里的奇石嶙峋峥嵘，千姿百态，似人若物。这里的溶洞奇形怪状，空旷深邃，神秘莫测。三峡的一山一水，一景一物，无不如诗如画。四、云南昆明石林。昆明石林享有天下第一奇观石林喀斯特博物馆的美誉。石林在自然景观上融雄奇险秀、幽奥旷为一体，奇山怪石惟妙惟肖，气势恢宏，令人惊叹。穿行期间，但见怪石林立，突兀峥嵘，姿态各异。壁峰之间翠蔓挂石，金石挺秀，山花相映，灵禽和鸣，一派生机盎然。五、四川阿坝州黄龙风景名胜区。黄龙风景名胜区的主要景观集中于长约 3.6 公里的黄龙沟，沟内遍布碳酸钙华沉积，并呈梯田状排列，仿佛是一条金色巨龙，并伴有雪山、瀑布、原始森林、峡谷等景观，以其雄峻奇野的风景特色，享有世界奇观人间瑶池的美誉。六、四川阿坝州九寨沟。九寨沟地僻人稀，景物丰富，富于原始自然风貌，以翠海叠瀑、彩林雪峰藏亭这五绝而闻名中外。蓝天白云、雪山森林尽融于瀑河滩，缀成一串串宛若从天而降的珍珠，被人誉为童话世界，号称水景之王。四周雪峰高耸，湖水清澈艳丽，飞瀑多姿多彩，激流汹涌澎湃，林木青葱婆娑，让所有到九寨沟的人流连忘返。七、湖南张家界武陵源。张家界是中国第一个国家森林公园，有奇峰山千秀水800之美誉。数以千计的奇峰，每一座都耸入云霄，一望无际，是世界上独一无二的枫林景观，给人以气势磅礴、宏大壮观的视觉享受。其造型之精巧，艺术之美，堪称大自然的大手笔。自然风光，以峰生奇，以谷显幽，以林见秀，溪流潺潺，云雾缭绕。人行其间，三步一景，如在画中游，美不胜收的陶醉，令人叹为观止。八、晋陕黄河壶口瀑布。晋陕黄河壶口瀑布地处晋陕大峡谷中段，两岸夹山，滔滔黄河到此被两岸苍山夹刺，舒服在狭窄的石湖中。3000余米宽的洪流骤然收束为50余米，这时湖水奔腾怒啸，山明谷净，形如巨湖沸腾，最后从20余米高的断层石崖飞泻而下，跌入30余米宽的石槽之中，听之如万马奔腾，视之如巨龙鼓浪，波浪翻滚，惊涛怒吼，震声数缕，其形如巨湖沸腾，故名壶口瀑布。九、甘肃张掖七彩丹霞。甘肃张掖七彩丹霞集雄险奇优美于一身，既有北国落霞
与幻色缤纷飞鸟与雪峰共鸣之雄奇巍峨。又有南国红霞烟雨出云间，七彩螺旋万千峦之俊秀妩媚。红落千山，色着万卷，宛如一幅浓墨重彩的山水画卷。张掖七彩丹霞景观疏密相生，群峰林立，组合有序，具有西部特有的粗犷、雄奇和诡秘，使内蒙古额济纳胡杨林一夜金黄一夜秋，一夜相思一抹愁。内蒙古额济纳胡杨林用爱为你编织出一个童话仙境。每年秋季，在明清澄澈的蓝天白云衬托下，额济纳河畔金色的胡杨林海变成了北国大漠真树的一抹醉人的惊艳。走进胡杨林，扑面而来的是一种原始的气息，让人感到一种原始的生命的律动。11日，湖南小东江云雾，人间天上一湖水，万千景象在其中。东江湖融山的俊勇、水的神韵于一体，携南国秀色并历史文明于一身，与东江湖一角的响东江两岸郁郁苍苍，鸟语花香，日丽则轻柔，阴翳则朦胧，雨习则厚重。青山翠谷间，云雾飘渺，置身其间，云蒸霞蔚，变幻莫测，恍如仙境，中华第一物，名不虚传。12福建宁德霞浦滩涂。霞浦一个奇丽的名字，似乎所有的霞光都在这里充满，似乎所有的霞光都在这里迷离。霞浦，霞是天空，浦是大海，天与海的对话，幻化最美的海滩。这里被誉为光与影的魔术师，宛如一幅没有经过修饰的水墨画。13青海海西州艾肯泉。艾肯泉被称为大地之眼、恶魔之眼，直径有10多米，泉眼如同沸腾的开水，不断翻滚上涌。泉眼周围硫磺矿物质长期沉淀，色彩斑斓，不仅流经区域寸草不生，而且飞禽走兽也不敢靠近。周围土地更是在其常年侵蚀下刻出红褐色环带状轮廓边界，与泉眼瞳孔一起，仿佛一只镶嵌在大地上的眼睛，神秘诡异。14辽宁盘锦红海滩。盘锦红海滩被誉为世界红色海岸线，一棵棵纤弱的剪藤草靠着顽强的生命力繁衍生长，随着季节由粉红到火红再到紫红。每当湖水退去，处处剪蓬，犹如出水珊瑚，宛若片片红毯，又似红霞，与芦苇碧桃遥相呼应。赏红滩游绿尾，天下奇观，会让人心旷神怡。15甘肃敦煌鸣沙山月牙泉。鸣沙山月牙泉沙泉共处，妙造天成，古往今来以沙漠奇观著称于世。鸣沙山在晴天或有人从山上滑下时会发出声响，因沙洞成响而得名。月牙泉因处于鸣沙山环抱之中，水质干裂，澄清如镜，其形酷似一弯新月而得名。鸣沙山和月牙泉是大漠戈壁中一对孪生姐妹，山以灵而故名，水以神而异秀。这种沙泉共生、泉沙共存的独特地貌，却为天下奇观。16青海海西州大彩蛋。乌苏特水上雅丹。在一望无际的荒漠中，凭空而出一片汪洋，天时与魔鬼并存的雅丹魔鬼城，隐藏于青海深处，魔幻而神秘，令人感叹大自然之造化，惊艳奇绝。一落尘世，绝世美景。碧蓝的湖水映衬着鬼斧神工般的丹霞地貌，浮光倒影，色彩变幻，群丘林立，波光粼粼，因此被誉为中国西部的千岛湖。17山西省临汾市云丘山冰洞群。云丘山冰洞群为世界3大冰洞奇观之一，洞内4壁结冰，5步一景，冰柱、冰笋、冰钟乳、冰花石分布整个空间，大大小小的冰凌晶莹剔透，在五彩灯光映照下显出梦幻般的景象，犹如龙宫玉舍，幻入仙境，美轮美奂。最关键的是，这个冰洞1年365天全都是冰，即使在炎热的夏季，冰洞中依然寒气逼人，是非常难得罕见的世界奇景。18云南三江并流景区。三江并流由怒江、澜沧江、金沙江及其流域内的山脉组成，它是云南省面积最大、景观最丰富、
民族风情多姿多彩、极其令人神往但尚未完全开发的一个景区。景区景观主要有奇特的三江并流、雄伟的高山雪峰、险要的峡谷险滩、秀丽的林海雪原、幽静的冰石湖泊、少见的板块碰撞、广阔的雪山草原、丰富的珍稀动植物、壮丽的白水台、独特的民族风情，构成了雄险秀奇幽奥探诸特色。19. 陕西渭南西岳华山。华山雄伟奇峻，壁立天任，群峰挺秀，自古以来就有华山天下险，奇险天下第一山之美誉。凌空架设的长空栈道，三面凌空的耀子翻身，窄窄的栈道蜿蜒向前，处处悬崖绝壁，险象环生。华山奇峰耸立，巨石天成，山中古松相应，亭阁庙宇依山而建。云雾缥缈时，险峰山道与庙宇若隐若现，仿似浮于云端。20. 贵州兴义万峰林。兴义万峰林状如千军万马，奇如海洋波涛，美如水墨画卷。根据峰林的形态，分为列阵峰林、宝剑峰林、群龙峰林、罗汉峰林、叠帽峰林等5大类型，是中国西南3大喀斯特地貌之一。峰林密集奇特，气势宏大壮阔，整体造型完美，是典型的喀斯特地形地貌，堪称中国最壮喀斯特博物馆，被称誉为天下奇观。21. 内蒙古阿拉善盟巴丹吉林沙漠。巴丹吉林沙漠是中国第3大沙漠，沙漠海拔高度在1200到1700米之间，沙山相对高度可达500多米，是最高世界沙山，比撒哈拉大沙漠高峰还高70多米，俗称沙漠珠穆朗玛峰。巴丹吉林沙漠年降水量不足40毫米，但是沙漠中的湖泊竟然多达100多个。高耸入云的沙山，神秘莫测的鸣沙，静谧的湖泊、湿地，构成了巴丹吉林沙漠独特迷人的景观。奇峰、鸣沙、湖泊、神泉、寺庙是巴丹吉林5绝。22. 陕西靖边波浪谷。靖边波浪谷山梁沟壑，百转千回，形态各异，各具特色。火焰丹霞如熊熊火焰，在蓝天的映衬下愈发鲜艳。4倍染过的流水穿过幽深的峡谷，比起火焰丹霞的精密细致，赤壁丹霞则显得高大巍峨。身侧高100米石墙上刻着斑驳的时间印记，木质游步道，清澈泉水，红色斑纹，佛脚形岩石，回音绝壁，蓝天赤壁，绿水枯木，一时间全部印在了这色彩浓郁的天然画卷之中。23. 新疆安吉海大峡谷。安吉海大峡谷有着令人目眩、刚柔并济的壮美景观，以其险奇而著称。刀削斧劈的崖壁，蜿蜒曲折的流水，气势磅礴的深谷，色彩斑斓的奇石，无不让游客流连忘返。站在崖壁边，如在高空俯览大地。从前方、左方、右方3个方向而来的3条峡谷汇聚你的脚下，让你惊心动魄。峡谷中大多地方上沿谷壁直立，沿谷边到处是断崖，谷壁上的冲沟类似石林状，奇特险峻，鬼斧神工。寒风由沟底直往上涌，让人心里发抖，腿脚发麻，值得您来此身临其境。24. 云南元谋土林。元谋共有土林13座，总面积达 42.9 平方公里，是国内外罕见的土林群。土林的形态各异，像庄严的庙宇，像壁垒森严的碉楼，像恢宏高耸的佛塔，像极尽奢华的古堡宫殿，天工万象，无可尽数。一步换景，每一秒你都会有全新的发现和惊奇的体验。原始、荒凉、粗犷是元谋土林给人的第一感觉，置身其中犹如走进一个蛮荒的远古世界，但细细品味却又被别具一格的自然风光所吸引。25. 新疆天山大峡谷。天山神秘大峡谷即人间峡谷之妙，见天山奇景之长，蕴万古之灵气，融神奇险雄古幽为一体，景异物奇，令人神往。古侧奇峰嶙峋，争相崛起，峰峦叠嶂，霹雳摩天，崖奇石啸，磅礴神奇，神洞密湖，各蕴奇异。
谷内蜿蜒曲折，峰回路转，步步有景，举目成趣，泉水叮咚，鸟叫鸣蝉，寒暑不尽，游人称绝。整个峡谷犹如一条伟震天山头，口饮库河流，屈身99的巨龙劈山而卧，呼风唤雨，神秘莫测。朋友们，国内25处令人称奇的自然奇景就为您盘点和介绍到这里。如果您亲临过这些地方，那么你一定感受到了大自然的神奇和美丽。如果你还没去过，那么不妨计划一下去探索这些令人震撼的自然景观吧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